慈云忏祖净土文，尊是法师，一心归命极乐世界阿弥陀佛，愿以净光照我，慈氏摄我，我今正念称如来名，为菩提道求生净土。佛习本是，若有众生欲生我国，至心信要，乃至十念，若不生者，不取正觉。以此念佛因缘，得入如来大士海中，成佛慈力，重罪消灭，善根增长。若临命中自知实质，身无病苦，心不贪念，意不颠倒，如入禅定。佛及慎重手执金台来迎接我，于一念情生极乐国。花开见佛，即闻佛乘，顿开佛慧，广度众生，满菩提愿。十方三世一切佛，一切菩萨摩诃萨，摩诃般若波罗蜜。